国乒废人变抗韩英雄。半天内两次击败韩国，马龙许昕出局夺冠抗他。在今天中午结束的国际乒联中国公开赛混双半决赛的争夺中，国乒组合林高远陈幸彤以3-1击败韩国组合李尚洙田智熙，杀入了最终的决赛。算上稍早进行的男双半决赛中，林高远樊振东3-2逆转击败韩国的林仲勋张玉振，一度沦为国乒废人的林高远一天两胜韩国，在马龙和许昕惨遭淘汰后，他被冒请杀入两项决赛。林高远在去年德国世乒赛的队内选拔赛一鸣惊人，率先拿到世乒赛参赛资格，在一系列内战中表现出色，面对马龙、张继科、樊振东等高手都是毫不手软。然而一到了外战，他的心理素质就总是出问题，面对德国高手波尔、韩国一哥李尚洙、巴西黑马于国总是被吊打。今天的混双半决赛，林高远和陈幸彤面对的是昨天淘汰了张继科和王曼玉的韩国组合李尚洙田智熙。这次林高远面对外战没有再手软，也没有让国乒连续惨败韩国的噩梦延续下去。他和陈幸彤以3-1击败了对手，顺利晋级决赛的同时，也为国乒保住了夺冠的希望。在之前的男双半决赛中，国乒金牌组合马龙许昕惨遭淘汰，林高远和樊振东苦战5局击败了韩国的张宇镇林仲勋，杀入了最终的男双决赛。林高远一人杀入男双和混双两项决赛，也让他在东京奥运会的主力竞争当中重现希望。他有希望取代目前国乒第一双打许昕，成为国乒男队参加东京奥运会的第三人。此前林高远在一系列外战中表现不佳，他也遭到了64岁的老帅吴敬平的批评，后者认为他的主要问题就在于心理素质偏软，在陷入困境时不能想办法脱困。刘国梁也评价外战主要看心理素质，林高远在内战表现好说明他实力没问题，外战差还是心理问题。如今林高远也是被吴敬平和刘国梁冒醒，有望在这次中国公开赛获得双冠王。